嗨，粉丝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呢，和粉丝朋友们分享一个就是我在手机上也是在咱这个平台上学到的一个小妙招。大家看看我拿的什么？拿的橘子，就是平常的橘子。我在刷手机的时候呢，刷到一个这样的视频，这个博主说，这个秋季呀，很多孩子，咳嗽也不是很厉害，你说给他吃药吧。他咳嗽的不是很厉害，偶尔的咳一嗓子，感觉还是嗓子不舒服。但是呢，一天当中呢又不是天天咳，而且呢偶尔的咳一下，偶尔的咳一下。大人听到之后呢，就感觉哎呀，孩子怎么老是咳嗽呢？所以说呢，他听大夫说有这么一个小方法能治疗孩子的咳嗽。所以说呢，这个小方法我没有考证。我也不知道它是管用还是不管用啊，但是这位博主说他孩子吃了非常的效果非常好。他说已经吃了好7天了，孩子呢，也挺愿意吃，烤橘子，孩子也挺愿意吃。我就在想呢，无论这个小方法能不能治咳嗽，最起码现在呢，正好是大量的橘子上市的时候。所以说你这样就是说生着扒皮吃也是吃，烤着橘子吃也是吃，都是为了补充维生素 C。所以呢，无论烤着吃和生着吃都是一种就是不错的水果。那么无论它治不治咳嗽，咱们都可以保口福。本着这个原则，所以说呢，我一想分享给粉丝朋友们。大家看看我是怎样操作的，我也是跟他学的，我感觉还挺好。昨天呢，我烤着吃了一次，所以说呢，今天呢口感不错。今天呢，我把这个视频分享给粉丝朋友们，一起看看是怎么操作的吧。大家看一看，从这个把这个地方把它撕开，然后撕下这个把来，大家看看这里正好呢，把筷子这么插进去，然后就这样烤就可以了。大家看看，橘子烤成这个样就可以了。好了，咱们开始关火。好了，我一共烤了2个，这2个都烤成这个形状的了，都黑了，发黑了这个皮。然后呢，把这个皮剥开。我感觉是什么呢？本身这个水果大家都喜欢吃，冬天里正好这个季节是下橘子的时候。这个博主说的这个方法它无论管用不管用，孩子吃了，最起码孩子也补充维生素吧。再一个呢，就是说那个如果真的管用呢，咱们现在这个季节很多的小朋友都好咳嗽。其实这个咳嗽我感觉可能有的时候呢是孩子呢，那就是说有凉风刺激到这个嗓子可能是，但是呢，这种小方法呢，这个博主播出来之后呢，我感觉它无论管用不管用，我没有考证，我从昨天才开始烤着吃的。但是呢，最起码它是吃的，它不管用，我们可以把它吃了，也解馋大家说是不是好了，扒好了，还挺热呢，就是烤完了以后，接着扒开，趁热就给孩子吃。我先尝尝，烤橘子口感非常的甜，挺好。我从昨天开始吃的给孩子，我们家孩子也是一声半声的，老是有点咳嗽。你说你给他吃药吧，又觉得不值当的。再一个呢，不厉害，你光给他吃药，他毕竟药有副作用这小偏方呢，既简单，就是说你平常买了橘子，你就是不咳嗽，它也是吃那么烤着吃呢，又如果真是管了治咳嗽，那不就更好了吗？烤着热乎乎的，还非常甜，
口感啊，比那个比生吃还好吃，口感真不错。这一个我吃了，我想粉丝朋友们你们试试吧，真的口感非常好，不是我说，你只有亲自去做了，去试验了，你才知道它的口感，无论管用不管用，吃的反正是非常好吃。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拜拜。